世尊35页，尔时世尊亦重宣此义而说偈言：复贤汝当知，一切诸众生，无始幻无明，皆从诸如来缘觉心建立，犹如虚空花，依空而有相，空花若复灭，虚空本不动。幻从诸觉生，幻灭觉圆满，觉心不动故。到这里呢，跟前面很多都重复好，现在要念的最后这两行若彼之菩萨及末世众生，常应远离幻，知幻悉皆离，如目中生火，目尽火还灭，觉者无见处，方便亦如是。好，跟各位报告这个在长文讲的比较细，那在这里呢就简单这么说。那我今天呢就是前面的那个这3行就不讲，跟前面的差不多了，差不多。讲最后这2行，这个就是修行的那个要义。那修行的要义呢，我把它带进念佛法，就可以从当中听出那个所以然。若彼之菩萨及末世众生，常应远离幻。这个幻呢，就讲比喻就好像世间的种种。怎么样离幻呢？我们就用这个念佛，念佛就离开世间，就离幻。如目中生火目中生火呢，就是说有一个木坠子，然后蘸这个木，然后呢，这个木生火，那个木坠呢也生火，然后火呢把这2块木头都烧尽，所以呢，这个火也灭木也尽，火也灭，木也尽。前面会讲到就是这个烟也灭灰也被风吹走了，风也吹走。这个是讲，就是说我们透过用念佛的法，就好像木坠子这样，这一直转，然后呢，就是这个把这些烦恼就转掉，把世间的种种转掉，那只剩下这个佛号，这个佛号呢了智慧，这个已经没有烦恼了，这个佛号也拿掉，这个佛号也远离了，远离世间，然后有佛号，再把佛号拿掉，就剩下那一念觉，那一念觉再把它拿掉，这个就空再给它拿掉，就剩下的就是那个不可思议的那个觉性，就是觉性。那这个在圆觉经是这样讲，就是离开幻。离开幻呢是什么？是心。离开幻化，然后在这个有一个心，离开幻的这个心，再把它拿掉。那心拿掉，连离开心那个理也把它遣掉，连这个遣掉理的那个遣也把它拿掉，就总共有4个。然后我再跟各位报告，这个就是说它是次第成就，但是次第成就是分解动作，那一气呵成呢，就不是这样讲。一气呵成就是，当我们在想世间的时候，你就用念佛。那你念而无念呢？你就到家。如果你更进一步，你在世间事听到这个上一段的就是文殊菩萨那一段的你知道它是幻化，那就告诉你，为什么？一切的幻化无明都是缘觉心建立，缘觉心建立的幻化就是妙用。我讲无明就是妙用，你们比较能转如果不再拿这个妙用来解说往往我们就唔知影那要哪是听无迄个意思。你若知影讲你一切用无用，就是妙用，安尼就是好菩萨用。安尼的时候，你就比较较好修啦，比较较好修。所以讲咱即摆咧讲即个迄个
上应远离法，咱若知影伊法，咱无迄个功夫，所以咱透过2分。咱若有迄个功夫，知患即离，离患即解，不做方便。就是无迄个上紧，所以呢，较着爱方便。所以方便是假名，其实是2分。你若执着2分，共款还佫掉。就是讲世间法白，佛法你佫掉。介侪人我今仔日佛无念，爱挂开。无就是佛已经念足一冬啊。我现在佛念足一冬啊，我较会还佫会突出。才会挂开。所以讲，是讲，咱常在安尼咧听修，甲你分一动作，你着比较较袂挂。就是讲，念佛也爱远离，含远离也爱远离，离甲无通好离，离到不能离，剩下什么？剩下就是心如如。我们透过练习有一天你们会自我的肯定自己。修行真的很妙，你不到境界好像很难。你不到境界你就是没有办法通达。你常常这样安住，有一天你不用安住，你就住。真的有时候你听到声音你就不生气，你看到现象你就不会拦阻，你不会爱，然后你会如，是因为怎样？因为你常常如。你平常的时候有在念佛，事情来的时候你就有功力。你常常有在安住的时候，真的境界来，你会安得住。敢会突出来？会。愈来愈袂突出来，喵的在这。咱来讲，安尼敢是渐修？我甲你讲所有的修行的过程这个渐修为渐修尔，渐修。你咧修的这个过程其实咱讲真诶，这有若无影这嘛犯。真实义是本来好势好势，是咧修啥？就是安那假名为修。修你嘛要远离。修到尾你就心如。你就安那专清为色，专色为清，你就转过来。但是这个真的是要大智慧，还有非常大的勇气，真的是要非常的赞叹佛菩萨就是这样讲这里。尤其是人在修行，修行真的是讲伊简单是真简单，讲伊难伫遮，因为迄价值观就是足分段安尼，足无志气，足消极安尼。其实是不了，是因为有大智慧因为有大经济大禅定，你才能做得到这样的境界。而做得到这样的境界，是整个是超越上去。所以说呢，如果我们要修，就是我们要学佛修行，没有人教，你也修不来；没有道场一指，你也修不来。那没有修还好，你修学佛法，没有道场依止，没有善知识依止，很烦。因为怎样？世间法安尼白，搁互佛法白，真正有足侪人修到尾啦撇着心。有人活到真正无学过还好，愈学愈有信心。为什么？因为佛法太深。因为他不知道他的价值观，他会发现到他有到尾开拢无，他会怕什么都没有。但事实上呢，佛法就直截了当告诉你，看你敢不敢担当。你要敢担当的话，就是不可得，无所有，一切言语法都是即灭相，离开真如，没有其他的解义。就是人无好算的。拢无，无，安尼我会使学，你是要学有我是咧学到尾就对啦。我要讲咱就是无法度
通过进入即种的概念性，进入即种佛法的长极光谱，所以对，咱就安尼冤枉安尼轮转。敢有十部庄严土有爱究竟的就究竟，真正爱究竟就是极光图。极光图毋是你种哦，极光图是，即摆就是极光图。咱永远无代志坐，咱只放胡思乱想，安尼就极光图，那有简单无？超简单的哦。咱常在就是安那，都会被人家引出去，灵蛇出洞。你这灵蛇就搁出洞，就搁用引出去啊。见着芳就走去芳，见着草就出来要共赶。敢是安尼是。所以讲，伊这个修行方法。就是加少，譬如讲，咱是念佛，念佛就是会石头缀草，后摆时阵，甲即个佛号搁摕掉，摕掉了后，就是去顾心，后摆心嘛毋免顾，就愈愈现前，这就是四个大好。咱即摆安尼咧了解，就是觉者无见处，方便亦如是，就是讲咱虽然安尼咧次第修行。但事实上，也没有方便，也没有见处。为什么？最难是这个道理不通透。你道理听明白了，你纵然跌倒，你会自己爬起来。为什么？没有跌倒，连跌倒都是怎样？捡到黄金，捡到宝。你若跌倒，怎样讲无跌倒？爬起来，敢有爬起来？没爬起来，没有跌，也没有爬起来，没有前进，也没有退后，本来就好势好势，那够有趣。咱若无好势好势吼，就永远枵无一个北。咱若是永远吼拢是凡夫，咱无可能做圣人。若永远拢圣人啊，就无凡夫。这个就是一个概念性，他没有圣人，也没有凡夫，就是这样。就是这样是什么？真正的圣人，他没有分别，他没有圣人，没有凡夫。他看一切众生，非众生是名众生；看一切佛，非佛是名佛。咱讲有足趣味，阿弥陀佛毋是阿弥陀佛，是名阿弥陀佛。你的心若无阿弥陀佛，敢有阿弥陀佛？记的哦，你的心，你即摆心阿弥陀佛，你的心即摆地藏王菩萨，你即摆的心是迄个马英九，你即摆的心是恁爸爸，你即摆的心是你家己，拢是你的心呢。所以你的心是佛，是普通人，敢有共款？共款啦，会变化的会啊，所有的变化拢是幻化影。想人是安尼，想景象嘛安尼，想今年、想旧年、想前年，安尼，未来的嘛是安尼。离开咱即个心，无大千世界，知影无？所以讲万般拢是咱的心，咱的心永远好势好势，无因为你即摆无开悟，无好势，所以无修咧。好势好势。修了咧。好势好势。会食会饱，袂饱嘛会知。你就会了解啦吼。人生安尼行一逝，当咱迄个来受持王觉经，啥物叫做王觉？无有嘿对，好势，无有不完啦。为虾米？即个皮仔气觉，你感觉无好，是你的心感觉无好。这世间种种的代志啊，尤其是咱家己家庭的代志，因为咱这小道场，我较袂像老法师见讲联合国，咱无迄个遐大的接触环境，免讲上济传统文化。
咱差不多就是咱拢固定安尼咧共事，咱大多数拢是咱普通人、普通家庭，尤其是我们民众，我们也没有什么愿力啦，什么大前途啦，我们只是小小的成活就好。所以呢，我们的这个科目大部分都排在怎样帮你们学佛成。所以呢，我们都会讲这个重点。那你成佛了以后要干什么？成佛都成佛了，要干什么？然后就要自问自己：你没有学佛以前是如何？那你学佛了以后，自己能不能够改变？最重要就是断烦恼。然后呢，循着烦恼，你就会看到菩提。因为执着、分别，所以就烦恼。如果你放下执着，但是执着分别何其难，又叫你念佛，然后你念佛，然后又叫你安心。你安心了以后，自自然然你就有那个功力。这样的一个过程，看起来好像有渐次，其实都是在回归。有一天你全然的圆满的，你就发现，安尼修3档、5档、10档、20档修一世人，无咧修啦，整个咧修拢伫梦中咧做戏。等到有一天你成就的时阵，你发觉讲哎哟，我菩提也无加一丝啊，听有无？咱即摆无修，敢会食蛋糕？你若做不开，食蛋糕？敢有搁加食一块？敢有减食一块？趣味哦，你毋通甲上本吼，加时一你目睭像3万两针安尼，会啦。成佛还是这样，那干嘛要修呢？那干嘛要修呢？修无形，修你的灵性，你的灵性就这样拢好势好势。不过咱以前是苦，精化，甲咱的灵性甲练，甲安尼顺，揪，顺筋，咱即摆敢有顺？有，但是咱无法度通好安尼因为咱就一寡习气就标一寡刷啦，有诶无人做伙。透过练了以后，敢会搁再变做苦？练过就袂啊。讲后壁问着讲做好了后，敢会搁变众生？袂啊。你若安尼做好脾以后，敢会搁受气？你会忘记什么叫生气咱即摆会贪爱，愈练愈袂贪爱，到尾敢会会大贪爱？袂。即世袂贪爱，死了敢会搁会贪爱？你看落好。这毋是讲修的后世人讲袂记一过来。咱即世人真正有缘，大家来修这是足好。你若想讲咱即世人修这，咱前世人是毋是修这？不是。咱前世人若修这，咱前世人就毕业。父母讲因隔壁讲袂毕业，即世人准备咧毕业，紧知影无？咱前世人毋是修即项的呢。咱前世人就是若真修咧修的要等于讲安尼后世人来修迄种就近连忙的啦。讲要甘送学，共款派我去学。我有学即世人我负责教。伊讲要学，咱去感受讲，佛法的形修，敢若为文言文变成白话文，看偌好讲。你刚才文言文讲白话文没有办法这么样好讲。咱即摆安尼咧听，安尼的譬如，你会感觉讲，这佛法是无人讲尔，若讲甲足白，敢会明白？古早的大师古早的祖师伊拢要互恁转去悟，伊拢惊甲你讲的你袂成就，甲你讲的你袂成就，毋知影讲郭台铭若甲苹果这订单了做1000万支1000万个人，伊就会晓用迄个苹果的迄种手机
这2000万支，2000万就会晓用。啊，即马一个五，若做这广电，1000万人看，1000万人拢会开五，安尼敢要想？就叫这种比喻啊。敢着讲咱一定爱会晓做手机啊，咱会晓用手机啊就好啊。啊，一个开五，就是代表伊晓做手机啊。啊，甲迄做手机啊的秘诀，甲迄开五的方法，吼，啊讲互通，讲互透，啊别人就毋免搁去开五啊足艰苦啊，毋免随你啊五，随你啊五，吼。我一个人看目睭吼，近视无要紧啊，恁免看啊，吼。我讲互恁听，美角是伫倒位啊。安尼就等于吼，我判手机仔来卖咧，是毋是安尼？啊，手机仔分互互咧，啊教恁安怎使用，安尼恁敢会晓使用？啊，恁袂晓开五，我会晓开五，我开五了，甲恁教，啥物叫做开五？啊，恁因为相信我，啊，恁就开五。啊，恁开五了，啊，要安怎做佛祖，我搁安尼甲恁教。就是讲手机仔卖咧，你无手机仔嘛？啊，即摆卖有手机仔就做开五。啊，袂晓用手机仔，我教恁开五了，爱注意啥？注意啥？就是用手机仔的迄个说明书，啊，恁就会晓讲吼，啊，做佛祖就是啥物价值观，有手机仔要安怎使用啊？做佛祖、做菩萨，无你开悟了做佛祖、做菩萨，你袂晓使用，你嘛讲，我无这也无路用啊，哦，敢知影？啊，手机仔你若无说明书，你敢会用？无附说明书，你偌厚，你会当摸摸手嘛，足忝嘛，吼。啊，当知一切诸众生，无始幻无明，皆从诸如来。一切拢是咱的心的作用，吼，观觉心建立，犹如虚空花，依空而有相。这个呢，都是这个空花相。空花落户内，虚空本不动，咱的本性不动，会显化一切的作用。幻象诸觉性，这个觉就是用金作气，气加金，吼。幻灭觉圆满。啊，虽然吼，这个现象无异，但是觉圆满就是讲咱的体性圆满，觉心不动故，这个觉心在讲咱的体性，讲咱的体性。啊，体性会用合作心，啊，用的时阵合作心，吼，啊，心用的当下会显相，啊，性相一如，所以讲体相用一如，吼。若比诸菩萨及末世众生。常应远离犯，就是讲咱咧修行吼，是要安怎修？就是讲远离诸犯。啊，远离诸犯，就是咱世间所有的人事物吼，诸犯悉皆离。啊，这就是讲吼，迄个咱去甲念着，吼，去甲贪爱，吼，安尼时阵，咱就是伫即个世间运转。如木中生火，木尽火还灭，这是咧表咱修行，吼，表咱修行。用智慧火要来烧即个烦恼柴，吼，烧即个无明，吼，各家无渐处。咱安尼咧修行就对啦，吼，看起来咱像有渐处，啊，其实拢是幻修，幻化修，啊，听幻化的佛法，有咧修无？无啦，信无啦，知影无？啊，这假名为修，比如讲咱即摆咧共修，相是有在修啊，啊，但是这相到离开咱的相。啊！你有一天，你真的大彻大悟了，你就明白，啊，性永远拢清净啊，实相是性永远清净，啊，会显化这，啊，不管是世间法，还是咱即摆咧共修，全然，拢是安那款，这就是实相，这就是真实的现象。哦，觉者无见处，就是讲咱的觉无渐处，你袂时阵到觉。迄个时阵嘛有觉啊，就是咧讲你的腰啊，无腰啊，迄个有接触。到讲你学甲脚的腰，学甲较袂腰，有无？你甲会讲愈学愈好看，嘛是共款安尼看，是毋是安尼？安尼了解意思无？迄个见共款拢安尼个见吼，啊，迄个觉知共款，迄个觉知无接触的，无迄个渐渐啊讲哦，比较较好听，比较较好看。方便用如是啊，一切包括念佛法门也是共款啊，也是共款，方便就是究竟啊，究竟就是当下即是，这就是一个定义。咱本来好势好势，今摆嘛好势好势，
未来嘛，这是好势。你讲咱的本性本性，啊，咱若知影安尼，咱去修，修哩无修，知影无？哦，啊，咱拢会感觉咱是众生，啊，要去受做伙，毋是，是咱本来好势好势，啊，即吼好势好势，啊，未了解，修好较了解，安尼尔，安尼就足简单啊吼。啊，诸位菩萨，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咱今仔王家健讲到遮。